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今天咱们画一幅小幅的写意山水。啊，篇幅不大，我用的是一张生宣卡纸。好，一盘浓墨，一盘清水，润一润笔。咱们先画近景的山石，咱们把近景的山石呢放在左手边的这个左下角。好，笔用清水浸一下，然后笔尖蘸墨，笔尖浓墨啊，然后皴擦一下它的石头啊，先勾勒再皴擦啊，你可以让它带有一些浊带的味道啊，然后兼带一些斧劈啊，这石头的形状转斜坡下来啊，勾勒一下它的这个结构。啊，我大面积采用一些这个泼墨的感觉啊。有些浓淡干湿，上面这块呢带有一些这个斧劈皴，侧锋为主，然后呢给它破一下。这个宣纸呢还是偏生一些的啊，好，有一些这个浓淡干湿的这个墨色。还有一些飞白啊，然后下面这块咱们就是用笔肚给它破一下，这样下来，近景的一块山石就画好了。然后用笔尖挑浓墨，带出松树啊，用这种点景的方式把松树的姿态、主干的一个姿态画出来，让它有一些变化啊。横向出枝啊，横向出枝这个特点要大家要掌握好。好，这边再来一棵松树。让它高一点啊，高低错落，姿态呢，姿态各异啊，这就是树木组合出的一个规律，尽量让它不要对称，不要平行，大小高低都有一些区别。这块伸展出去，这边的枝干长一点，好，点胎浓墨，点一竖点或者小的圆点啊，胡椒点都可以。结构上，山顶的部分，好，这个近景差不多了，然后近景山石的这个皴擦的纹理也没有什么问题了。啊，松树的枝干也可以了。然后咱们用这个把笔尖劈开，这样用这种钝笔给它这样点出来，把这个松枝点出来啊，用这种点的方法，顺风顺势而下。如果第一遍你眼墨色淡一点，第二遍呢干了之后可以加点浓的墨色啊。让这两棵树的松枝呢，包括颜色、墨色都有一些这个变化，远近的变化啊，层次。好，好，远处这个呢，咱们用淡墨啊，墨色淡一点。湿墨色的一个废纸，把笔尖劈开，还是啊，稍微有点散风。或者侧锋都可以啊，侧锋也能皴出这种效果。
笔尖劈开了呢，这样画的时候呢，好画一些。这块密集一点啊，因为这块有两层遮挡关系，是吧？多加一些层次啊。好，松树呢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咱们画远山。也就是中景山石啊，不能算远山，就是中景中地部分，然后要有一个瀑布飞流直下3000尺的那种感觉啊。好的，笔尖蘸清墨啊，现在这个清水呢已经变成了清墨了，胶浓重淡青啊，现在是比较清的这个墨色。好，重新润一下笔，还是笔尖蘸偏重一点的墨色，当然要区分下面啊，比下面要淡一些。好，我现在再告一告啊，为了不让它墨色太重，这个整个山的位置啊，下面左下角重了啊，压的比较实，那这块让它虚一些，空一些。好，在这边啊，高度啊带一些坡，这下来。侧锋一个皴擦，不要勾勒的太多啊，不要勾勒的太多，稍微触点出来一些这个植被的感觉。好，山形带过，笔尖提起来，带一些这个山石的结构，纹理。好，这边趁它这儿没干，带一些泼墨，用淡墨给它破一下。好，笔尖挑起来啊。别让它太重。远山的这一个形态结构就出来了。到这儿就可以，这边要空一点啊。泼一下，这是植被啊，泼一下。水墨淋漓呢，让它这个山石的轮廓还有结构，包括皴的笔触，尽量是一气呵成，要有一些水墨的味道啊。大面积的这个铺墨，下面这块云雾啊，这边赶紧衔接住啊，衔接住。好，这是水口这个水口这块，你可以稍微让它偏重一点啊。这边要有些云雾，让它虚一点啊。这是山形大一点啊，全是淡墨这块啊，注意往下这块全是淡墨了，水口先给它擦一下。
越往下越淡啊。好，再调淡一点。这儿稍微再破一点浓墨啊，植被山形推上去。好，这边再让它高一点吧。两座山峰高低不同啊，大量你得用大面积的用水。这边开始淡啊。这儿不要让这墨太死，太黑了，这块稍微往上给它破一下水口啊。好，待会儿干点再给它收拾。现在稍微这边的山石亮点，山石这块让它稍微有一点笔触，有一点这个山石的纹理的这种感觉啊，稍微淡一点。存藏一下云雾啊，这块带下来，往下带一点。好，调点水，擦染，把这云雾留白的地方就是云啊，过渡，用清水，清水和特淡的墨色过渡这块。淡墨啊，不断的调水，让墨色变淡，然后在这块把这种云雾的感觉给它画出来啊，一条雾带。隐隐约约的有些远山。松树这儿啊，都给它制造点这种氛围啊。层层云雾的这种感觉，要给它表现出来。虚一点啊，该虚的地方虚一点，这儿拨一下。淡墨挑上去啊。水口隐隐约约的啊，到上面是一个河流的状态，嗯。
隐隐约约的这种感觉，好，大家看到了吧？这种效果啊，要的就是这种效果啊，水墨淋漓的，干湿浓淡都有。然后把它这个瀑布这种速度感给它画出来啊，瀑布，你要这个水流的这种感觉，给它稍微的给它表现一下。中锋用笔，有点速度感啊。可以稍带一点侧锋，再往上推进。再挑一点啊，把这水口这儿给挤得清楚一点，稍微的。稍微的清楚一些。啊，弹幕。推上去。好，咱们画远山啊，这时候画远山，先画远山的形啊，你也可以先用这个淡墨在这个远山中部这一块儿，一个特淡的墨色或者水分啊，让它待会儿结合一下，从浓到淡这么一个结合，注意山形啊，画远山的时候，先把它外轮廓山形给它勾出来啊，不是勾出来就是这样。给它交代一下，看正好跟下面这水分融合起来，上走，是吧？然后这边结合起来，好，赶紧蘸水，把这边给它衔接一下。用云雾的感觉给它衔接出来，再蘸水啊，云雾带过，特淡的墨色啊，再来一层远山，特淡，然后涮涮，用清水过渡，好，云雾缭绕啊，这张水墨山水画，大家看一下啊，一张水墨的小品，在这基础上呢，可以给它上一点颜色，施加一点浅绛的颜色啊，最好是干透了之后再上，好，在这把这儿给它染一染。酣畅淋漓，基本上是一气呵成的这些地方。趁它没干时候，再给它染一染，皴一皴。有些地方用干笔带一点这个小的笔触，把它这小的纹理给它交代一下。这儿积墨，再来一层淡墨啊，让这山石更加厚重。
好，干透了之后呢，咱们可以稍微施加点颜色。如果不想上色呢，这样也可以啊，也完全没有什么问题，是一张完全水墨的一张山水小品，是吧？好，这节课呢，咱们就到这里。